恭喜孙杨，恭喜孙杨，成功卫冕。但我知道这个金牌真的是要比400更加艰难，但是也真的更加的幸运。我觉得应该还是做好自己该做的。如果我第三个出边，我可能就没有这个机会了。当然，我想，因为大家都是好礼之间，而且今天晚上所有决赛八位选手，只有我一个人早上是游了800米，那么对我来说应该还是影响非常大的。所以我想，而且特别是在近两年，游到这个成绩应该说非常非常的好，也是冠军45秒以内。其实我们看到，虽然现在高手很多，但是我想，能像我这样保持高水平的很少很少。所以我想，怎么说呢？很开心今天能这样，但是确实也很不容易。今天的魔鬼赛程成功的坚持下来，而且这个结果特别的好，是不是也可以证明我们之前一直在坚持的这个训练的计划是成功的，是可以走下去的？应该说，还是之前的训练，我觉得有这个底子，所以今天才能坚持下来。其实今天最后50确实也是很累了，但是我想还是坚持下来了，因为有能力才能坚持下来。最后其实就是咬牙，就是想了教练跟我说的，最后一定要注意节奏，去稳步。然后确实因为这几天连续赛程，肌肉非常的疲惫，也是尽最大的努力去来完成这个比赛。而且今天早上我吃完饭做完治疗睡觉，已经下午3点半了，其实就休息了大概一个半小时时间了。我觉得能这样坚持下来，我觉得我就是最好的。然后特别是我想说，现在跟我一起比赛的都比我小很多，我觉得能有这样坚持啊，就说明我包括我们整个中国游泳队也是付出了巨大努力、巨大的艰辛才有今天。对，再次祝贺孙杨。